我教外国人说，中国人真的会说的中文。This small word can make your Chinese sound much softer. Today, the key word is 一下。一下。Many beginners say 我问你 but we usually say 我问你一下我问你一下一下 makes the sentence feel lighter and softer. So more examples. 等我一下等我一下等我一下我马上回来等我一下我马上回来我看一下我看一下我看一下明天中午应该可以我看一下明天中午应该可以用一下用一下我可以用一下你的手机吗？我可以用一下你的手机吗？弄一下弄一下不好意思我的手机信号不太好你可以帮我弄一下吗？不好意思我的手机信号不好你可以帮我弄一下吗？休息一下休息一下不行了我太累了我需要休息一下我不行了太累了我需要休息一下 This is Real Chinese. Follow me for Real Chinese.